大家好，我是阿扎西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的是地锅鸡，北方的料理。我之前也没有尝过，第一次来吃这个地锅鸡。那我们大家一起来看看吧，其实味道还不错的。好喽，进门喽！哇，客人还蛮多的。好，这是我们订阅的包厢，这个小妹妹长得很可爱哦。这是里面的整个的店的布置的方式。这是老板，他正在炒地锅鸡给客人吃。可爱吧？梳着包子头，还有那个什么须啊，蟑螂须，可爱吧？年轻又有活力。嘿嘿，换我们了。他会先把那个鸡肉，应该是土鸡吧，会把那些给炒香，用油把它给炒香之后，才会去下这个高汤，还有一些配料。那配料的部分的话，你可以先选一下你要吃什么配料，例如香菇啊、牛肉丸之类的。看起来还不错吧？那继续观赏下去吧。你看吧，隔壁的包厢的酒客可能已经喝高了，讲话都很大声。可是没关系，这样才热闹嘛。出来就是要热闹的吃顿好料的。来吧，继续看下去。把它焖一下。不知道，我看一下有没有。好，洗一下杯子。你有点到酒吗？他真的没有点到。这么高级喝吗？这个就要喝了。你要点上面。没有下次了，太超过太深了。爆炸！好，没关系啊。赞哦。
比较这行哦。啊，我去看迄个。就是迄个。有香菇，味道很棒哎。这个就是我们手工贴饼。手工贴饼。我刚刚以为是水煮蛋，结果是饼。我未来多送3个人。多送1个就好。可以。它是要2面烤吗？不用，3面烤就好。拿一个，拿一个。这是哪里的料理啊？哪里的？北方。北方的料理是北方哪里？河南、安徽、山东这个地方。哦。老板在这边开多久了？我开这个店已经开了10年了。10年了。哦。10年啊，你都没来家。没有，我来地锅鸡3年都没来吃过，今天第一次。好，谢谢。哦。哇，看起来就很漂亮。好，可以吃了啊。好，谢谢你。没关系。拜。好，老板要点个赞。这个饼现在吃是最好吃的。哦，这时候吃哦。这个饼现在是脆的，像烧饼一样。哇，太厉害了，这个。也可以蘸点汤汁。脆的地方好脆的。很脆呢哦。那
今天就介绍到这边，这个就是帝国及北方的料理。那要记得要订阅一下阿扎西的频道，阿扎西 Tasty and Trip。好，各位拜拜，记得要订阅哦。